第十五题呢，计算多项式10x3 次方加7x 平方加15x 减5除以5x 平方。那既然要除，我们就直接来除吧。但是请记得，这个除式呢，因为有缺项，缺项我们把它补零，这样子的话呢，比较不容易算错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来除咯。首先看一下5x2 次方要乘以多少才会等于10x3 次方呢？那很容易，就是5乘以2等于 10，x2 次方要乘以 x 等于 x3 次方。找到之后呢，用这个去乘以5x2 次方，再乘回去，变成10x3 次方加0x 平方，再加0x，画一条线把它减掉。10x3 次方减掉了，7减0就是 7x 平方加 15x。再来呢，再把这个减5呢，把它拿下来。好，我们继续除。要除到什么时候呢？这个根据除法的原理呢，这个余事的次数余事的次数呢，要小于除事的次数。现在呢，除事呢，现在呢，除事是一个 5x2 次方，它是一个二次，这个除事这边是二次，所以余事要一次才可以。所以呢，这个还没除完，我们继续再除。5x2 次方要乘以多少才会等于7x2 次方呢？很简单，这就是1/5。找到1/5之后呢，用1/5去乘5x2 次方，那就变成7x 平方。再来呢，都是0x 加0，画一条线把它减掉，7x2 次方减7x2 次方就没了。15x 减0呢，就是15x 减5。好，算出来之后呢，这时候呢，余事就变成一次，除事是两次，余事一次。所以呢，余事的次数小于除事，那我们除法呢就做到这个地方。那于是呢，就是答案就选猪这个选项。